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继续为大家介绍高血脂嘅并发症里边有关嘅动脉硬化嘅饮食宜忌系点呢？已经介绍咗三个有关糖尿病嘅啦，高血压同肥胖症啦。咁第五、第六呢，就系脂肪肝同冠心病。今日呢，就讲第四部分动脉硬化啦。其实呢个动脉的粥状硬化呢，是一种动脉的内膜它局部出现了斑块或者增厚了，它主要会牵连到是主动脉啦、冠状动脉、脑的动脉、肾的动脉和大中型肌弹力型的动脉。如果你动脉之中一旦形成有这些斑块呢，是会造成你的动脉的壁管狭窄了，甚至完全堵塞的，那相应的器官就会缺血缺氧，发生功能障碍，严重呢很多时就会危及生命的了。所以大家都时时听见人说，哎呀，他血管闭塞啊，要通波仔，要搭桥，就是这样解了。高血脂在动脉粥状硬化这个发生和发展过程之中呢，有很重要的推动作用在这里的。所以呢，高血脂并发动脉硬化的饮食宜忌大家不能够忽视了。第一点呢，就是要低盐的饮食，植物油就代替动物的油啦。高血压呢，是导致动脉粥状硬化最主要的原因之一，所以一定要控制好你的血压，同时采取低盐的饮食，每日少过五克。另外呢，植物的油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所以呢最好不要用牛油啊、猪油啊这些啦，用这些植物油就更加容易是控制你的血脂了。第二点，就是要摄取丰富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P 的食物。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P 呢，就是在番茄、矮瓜这些食物里面最有丰富这个含量的了。维生素 C 呢，它的用途是可以减少胆固醇在血液和组织之间是积存下来。而维生素 P 呢，它的效果最好。为什么呢？它可以保持你血管的油韧性和弹性。所以呢，长者朋友们呢，多数都喜欢吃番茄和这个矮瓜的。一来它容易消化嘛，而且有这么好对于你的血管的保护性作用，是一个长者的首选食物来的。第三呢，就是吃多些含有锰和铬的食物。在茶叶里面呢，就有比较多这个锰的。咁样呢样嘢有咩用呢？就是在人造血的过程里面它必须要存在，因为它要促进细胞内脂肪氧化的作用，所以就可以防止动脉粥状硬化啦。而含铬的食物是在哪里呢？你想不到，原来在苹果的皮那里啊，同埋瘦的猪肉都有比较多的，是能够预防动脉粥状硬化。好久以前我介绍过苹果的了，而苹果的肉呢，是不及苹果的皮那么有效、那么有营养的。所以提议大家呢，你吃苹果最好连皮吃。但苹果的表面呢，除了农药，还会有一层蜡汁。那这个怎样去清理呢？首先呢，你拿一把不要那么利的刀仔，将那个苹果的皮慢慢地刮了那些蜡出来啦。刮完啲蜡之后，你再用稀释咗嘅食用碱水浸住个苹果嚟咁捽佢，捽完之后呢，你嗰个农药就会消失㗎啦。因为农药大多数係酸性，而碱水係碱性，两者一合就会中和咗，就容易去洗甩呢个嘅农药啦。咁所以大家能够食多啲苹果皮嘅话呢，千祈唔可以批咗佢。除非你的胃是不接受到那么硬，但是有一点要记得提大家的，就是原来的苹果核千万不吃得，最好是连咬破它都不好，因为这个是有毒素在这里的。最后一点呢，大家就要戒烟，
因为吸烟是对身体百无一用的，只是有害处的。而吸烟是除了高血压、高血脂之外，动脉粥样硬化的第三个危险因素来的。所以你想你自己的血管没有这个毛病，一定要戒烟了。咁大家听咗呢几点之后，希望大家能够多啲注意啦，喺日常生活中食多啲应该食嘅食物，减咗烟之后咧，你呢个问题就可能控制得比较好啲噶啦。多谢你嘅收听。